每天给萌萌喝一个酸奶，现在知道转着喝了。特别爱喝有味的，水一口不喝，瞬间一罐酸奶就喝完了。每天做着重负的事情，不知道还要做到什么时候，这是萌萌一生要过的难关，谁也代替不了。今天给小白菜订课了，其实早该订了，就是没时间。今年长得还不错，看着两小家伙真有意思，谁都不怕谁，干完活一看他两肋都不累了，治愈系。又到狗子们的饭点了，把妈妈们放出去了，尿，定点大小便。这妈妈有点胆小，一碰就撒尿。这是我家新来的成员，漂亮吧？侏儒兔长不大的那种。到处都是牵牛花，让你看不够。